Hello， 大家好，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，我是你们的 Yuki 姐姐。在上期的视频当中呢，是给我们的小朋友展示了一下我们的 Frozen 冰雪奇缘当中的一个我们的曼陀罗花，这种可以画出非常漂亮的花纹的一个涂鸦板。然后我们今天呢，就是想跟小朋友一起来跟大家展示一下是怎么把它画出来。我们所有的工具呢，都是来自于我们这个套装当中附赠的一些小工具，比如说它这个画画的一个黑色的水笔，以及我们彩色的铅笔，还有它的一个模型板。我们呢可以把它一直放在我们的这个小的盒子上，也就是它这个小的工具盒上面，然后跟它呢进行一个填色，进行一个填涂，还有一个画画，希望你能够喜欢。如果你喜欢的话呢，千万不要忘了给我们一个大拇指加上的赞哦。如果也想看到更多的其他的好玩的视频的话呢，也可以给我们频道一个订阅，然后大概每天我们都会有视频的更新。如果有订阅的话，就可以直接收看到我们每天最新推出的视频啦。不忘了可以订阅我们频道，给我们留言哦。我们现在呢，就是先开始用我们黑色的水笔给它进行一个填涂，找出它的一个模型出来。我们在画的时候呢，有的时候它这个画的不是特别的好，它这个花纹比较的粗，所以呢我们这边是暂时的画一些比较方便一点的花纹，就不画那么复杂的。我们现在呢，可以用我们的彩笔给它进行一个填色。
然后呢，我们画好的冰雪奇缘这样的一个图腾或者是花纹呢，就已经画好了。可以看到我们的 Olaf 非常可爱，我们的非常可爱的一个小水宝，他的一个大板牙。我们呢，给我们的艾莎画上了这种金黄色的一个头发，我们的安娜呢，还是老样子，红红的一个头发。在旁边呢，还有一些些的小装饰。希望大家也能够喜欢。其实我们在画这套套装的时候呢，也是挺好玩的，然后在画的时候也有一些成就感。感觉呢，如果仔细看的话呢，还是能够看得出来这个是艾莎和她的妹妹安娜。这边呢，如果我觉得如果还可以在画的时候呢，给它多加一些的花纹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呢，也可以在旁边呢给它多加一些其他的，我们在视频当中跟大家介绍过的一些非常可爱的一个涂鸦的花纹，比如说我们的藤条型的花纹，我们的花朵型的花纹都可以给它加上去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如果喜欢的话呢，希望不要忘了给我们一个大拇指赞和上赞，或者是可以给我们频道呢一个订阅，在视频下方呢欢迎你能够留下宝贵的留言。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咯，希望你能够玩得开心，看得愉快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